气象署持续针对今年第3号台风凯米发布海上、陆上台风警报。目前这个台风的暴风圈已经开始进入台湾的陆地，并且开始涵盖到台湾邻近的各海域。我们要提醒台湾、澎湖、马祖以及在台湾邻近海域的朋友们要注意防台的准备，航行及作业船只也要严加戒备。我们先来看一下目前台风的最新的位置。那从目前的最新位置，在今天早上8点，台风已经来到了宜兰东南东方大概210公里的海面上。这个台风未来会逐渐的朝向西北西的方向，逐渐往台湾东北部的陆地前进。我们预计大概在今天的深夜这一段时间，台风的中心就有机会从宜兰或花莲附近登陆。那随后经过台湾北部陆地，在明天清晨到上午进入台湾海峡北部。这一段时间将是台风对台湾影响最为剧烈的时候。我们要特别提醒，随着台风逐渐的接近，在沿海东海岸的浮标，我们已经看到了5米高左右的浪。那其他的在东半部的沿海，包括恒春半岛等等，浪高也都有来到2米以上的浪高。风浪是逐步的在增强。我们预计今天有些海岸可能会侦测到6米左右的浪高。另外，在风力的部分也是明显的加强，除了兰屿站有出现11级的阵风，澎嘉有出现10级的阵风之外，其实包括在中部以北以及东半部的沿岸，在今天早上都普遍已经出现了7到9级的强阵风。我们要特别提醒，随着台风逐步的接近风力上会明显的再增强。那我们来看到是风力预报的部分。这个是今天早上这一段到中午之间的风力预报。其实各沿海都已经有机会出现8到9级的阵风了。那当中包括了离台风比较近的台东、绿岛、兰屿、恒春，以及台湾海峡上面的澎湖，可能会有9到10级甚至以上的强阵风出现。到了今天下午，这个风力会进一步的再增强，几乎各县市的阵风最大阵风都有机会来到10到11级。那包括内陆的县市嘉义、台北跟南投，风力也会逐步的增强到8到9级。这一段时间要特别提醒是，随着台风逐渐的往宜兰跟花莲附近接近，在宜兰这边的话，在比较接近傍晚的时候，可能会开始侦测到12到13级的强阵风，甚至到了今天入夜，我们不排除在台风中心的登陆点附近有机会出现13级到14级的强阵风。这是非常强的风速，请大家要特别留意。不过，虽然台风的路径目前看起来是往宜兰的机会比较高，但是我们不排除台风在接近台湾的过程当中，可能会有一些南北摆荡的状况，所以请大家要持续注意这个台风它未来的动态，去追踪整个台风中心附近强风可能会影响到的区域。而这个台风另外一个比较大的影响是针对雨量的部分。我们先从在整个降雨的趋势图上面可以看到，今天台湾这边开始受到外围环流影响，迎风面主要是偏向于东北风，所以是北部跟东半部的降雨是逐渐的增加。目前我们在太平山的累积雨量，从昨天到今天已经超过200毫米。我们预计这样子的雨势在今天会持续，而且会越来越大。而到了下半天，包括像中部跟南部的雨量也会逐步的增强。那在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，台风中心通过的时候，预计是台湾本岛风雨最大的时候。我们预计其实包括在整个西半部，尤其是中南部的山区，雨势上预计会非常可观。我们目前已经针对了包括台中以南的山区，有发布到豪雨特报，可能会达到超大豪雨的等级。宜兰的山区也可能会来到超大豪雨的等级。那这样子比较明显可观的降雨或风雨会一路持续到25号的白天，一直要到26号台风远离之后，风雨才会逐步的趋缓。但是水汽还是相当的多，因此中部跟南部在26号还是持续有局部性的大雨，甚至是豪雨发生。整体的降雨来说会是非常可观的。而除了风和雨的影响之外，今天在台风靠近的过程当中，因为台东是属于背风面，所以在今天下午甚至到入夜反而会有焚风的高温的出现。那从温度分布图上我们可以看到，主要高温的区域是在包括花莲到台东，尤其是在台东这个位置，可能会有局部36度的高温，而且可能是从下午一直持续到入夜这一段时间都会有36度的高温。另外，包括在金门温度也是比较高，我们是有发布高温资讯的状况。所以最后我们做一点整理。在这一段时间，今天跟明天是台风影响我们最剧烈的时候，特别留意强风以及剧烈的豪雨的出现。那今天白天的话，北部跟东半部风雨已经蛮大的了。
那在中南部澎湖风雨也会逐渐的转强，一直到今天晚上、明天清晨中心通过台湾的时候，预料会是台湾跟澎湖风雨最剧烈、最明显的时候。而到了明天，在西半部的风雨还是会持续的，而且雨势还是蛮大。那随着台风逐渐接近华南，包括金门、马祖，可能在25、26号清晨都还是要留意整个台风的影响。所以提醒大家，目前开始是台风影响最剧烈的时候，请大家做好防海准备，提高警觉，并且要多注意台风的警报资讯。以上是上午的台风说明。